8月25日，周杰伦演唱会场墙北京，掀起一场万人狂欢的盛宴。当天，周杰伦一身帅酷的装扮亮相。全场依旧是周董最喜爱的粉嫩荧光棒，仿佛一片粉色的海洋。开场不久的一首《世界末日》也是引发了万人大合唱。虽然已经晋升为两个孩子的奶爸，周董的身材也是一直出现渐渐变胖的端倪，但是舞蹈功底似乎并没有受到什么影响。当天的演唱会上还跟舞伴跳起了热舞。周董的音乐可以说是陪伴了粉丝们整个青春，现场也有你陪我长大，我陪你变老的横幅，引发大家满满的回忆。